上酒留自己玩吧，本帮主不伺候。哼！诸位，我提一物双说令：风中之烛，留半边，留半边。这杯中之酒，饮一口，少一口。哎呀，不对不对，这后两句应当是因同而异。梦里十株，十一颗，失一颗。妙哉呀！妙啊！妙啊！马瘦死了，皮一半，屁一半。 龙帮主且慢。江儿，你不是准备了断扇舞吗？父亲，今日诸多贵宾到场，我怕扫了大家的兴致。诸位大人，小女子平日里只会一些琴棋歌舞的雕虫小技，不如来些新巧的。我听闻下九流都是奇人异士，不知诸位是否感兴趣？ 那就让龙帮主舞一曲看看。来来来，舞一曲。哎，是啊，舞一曲吧。啊，跳一曲又如何呢？那就请龙珠帮的龙帮主为我们舞一曲。舞完这一曲，这琉璃项链也就是你的了。这一帮之主要是真给我们跳了，那可真是稀罕事儿啊！啊？ 不过想这种扑鼻的女子，要是跳，估计也是若无一气吧。啊！谁怕谁呀、啊？本帮主也听彩。别去。 三苦伶仃，侧耳听。